芥末丞相，太傅目前最落的刺客，开局地方就狂翻页，雪上加霜的事，队友还挂机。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尚恩，今天的斯坦克罗斯。一开始呢，就被这个夸克勾了过去。一开始呢，我们还特地换了打野路线，原本应该是红开，为了避开夸克呢，我们选择蓝开，没想到他也在这，这边有点麻烦。一开始呢，就被他拖延了许多次野时机，敌方刀锋呢，这时候应该已经刷光了他们的蓝区。这里我们就直奔我们的红 ，OK， 得到一个资讯呢，敌方刀锋也是红开，他刚刚是从红区走过去杀家呢，现在他在往南区移动。前面呢，我们经济比较低，等级也比较低，先求上四等再说。哦，这时候敌方射手拿到了手杖，这不是好事，结果竟然是双杀。连我们的哥德也一起倒下了。忍耐克罗斯呢？这版本他已经成为全服胜率最低的打野了。有没有人知道为什么？得用肉身挡钩子。可是呢，这个人还是跑出去了。这边的时间也是被浪费了。敌方高克敢走过来呢，有可能附近他有队友。目前看起来只有西卢卡，但刀锋也来了。这边有点麻烦。这个蓝应该也没了，那没关系哦，我们先以发育为主。但是要注意我们家里呢，我们的哥德已经不动了呀，在泡温泉。哦，他会稍微的动一动。这边我们吃的有点慢了，刀锋快到了。前期刀锋有点强，先不要冒险。先过来吃个古龙，而这时候我们哥德呢已经正式挂机了，目前比数1-5。OK， 找到个坑道，我看我们沙家是有大招的，留着刀锋，尽可能打输出。这边2-1呢才勉强打赢。这个蓝要小心，结果夸克好像还在，果然还在，他血已经很少了哟。最后呢，他的爆裂束脚帮他回了血，这边蓝又没了。我们哥德依然是没在动的，而凯撒路呢也死掉。这边至少我们还有个沙加，有点值得欣慰的地方。目前我们竞技呢是全队倒数的，只赢一个挂机的队友，这也没办法呀。打野呢，除了像这样子怕被反野之外，还有点呢，就是怕队友被单杀，队友输线。那克罗斯啊，如果你要出收魂剑的话，全攻击流。你要打赢敌方呢，你的经济要比对方高，要一套把对方秒掉，不然倒下来就是你。可是呢，如果你的线上被单杀的话，不管哪一条线，敌方的对线对手呢就会比我们经济更高。那样子的话呢，出收魂剑有点冒险了。斧头呢是更好的选择，让我们整体的功用更高。这边的同时击飞三次，找到机会呢秒射手。我们的艾罗也尽了很大的功劳了，有帮忙留着敌方，不要让敌方推塔推得太轻松，要小心夸克的钩子。我们至少等一技能转好呢，这样子有多段位移。清兵拉开，刚如果没一技能呢，我就要死了，成功守住了中塔。我们哥德依然是没动哦，这场呢就不提他了，到游戏结束他都没回来。
刚我们也看到图人了，小心图人。我们提到宋文坚呢，宋文坚比较适合，除非敌方都是脆皮，你确保可以秒敌方，或者呢你这一场对你的队友很有自信，不然呢更多情况下建议出斧头，斧头的伤害也不会低太多，整体上来说呢机动性会更好一点，毕竟我们可以做一些更大胆的操作，老张拉开也不会死。目前的奈克罗斯没有任何减伤的机制，不出斧头呢很容易被不小心就秒掉。下路我们的艾罗，哦原来是卡芬尼已经换线了，自己把敌方两只一起击飞，夸克也走过来，我们杀将成功把敌方双杀之后抓这个夸克带走，三个头头骑到杀将呢，目前我们有五个助攻还可以，敌方打下呢我们给安逸的刷怪了，敌方家呢已经没有小怪，目前看起来呢我们的艾罗虽然前期有输线，可是他还是敢打架的，射手目前看起来没大碍，而沙加呢跟我们配合的挺好的，反了个红，先把龙拉出来，拉到一个可以随时逃脱的位置，我们追到辅助呢在中路，中路也在中路，刀锋是落单的，至少目前还是落单，几飞几飞打造一下一技能配合沙加伤害带走，沙加呢弥补了我们前期伤害不足的问题，前面没钱那克罗斯呢打人挺不痛的哟，所以呢就要像这样子了，帮队友提供控制还有一点输出，反个野，这时候轮到我们反敌方野了，那克罗斯呢一旦掌握了主动权很好快速滚雪球了，也相当容易反野，毕竟我们机动性很高，这把奈克罗斯胜率之所以这么低呢，我们前面有提到最大原因呢不外乎就是机体了，机体呢是举例来说呢，不管埃罗、吕布、刀锋、星魁，随便一只呢目前的主流英雄机体都比奈克好，同样经济同样操作之下呢奈克真的呢是，只不过呢官方也不好调整奈克，奈克稍微调一调呢就会变得太强，比如呢把动画变得更顺一点，或者伤害稍微调高一点，就会变成 T 零角了，这也受限于他的技能组了，机动性太高，相信呢如果奈克罗斯变成强视角，对于大部分玩家来说都是不好的体验，比如呢像星魁七罗他们都是有限制的，几罗穿墙呢有冷却时间，而星魁的话呢只要找墙壁跟墙壁互动才可以滑来滑去，那克罗斯呢我们的一二三招想干嘛就干嘛随心所欲，这次我们已经打得有点起色，拦截这个夸克前期就是你乱我也罢，我们刚看到呢有图伦在草丛，先一大秒了图伦，最后呢跟敌方射手单挑，有斧头就是任性了，有斧头呢通常前期是可以打得赢射手的，抓了个没招的艾翠斯一并带走，艾翠斯呢只要没大招都很好抓，毕竟呢通常都会以攻击装为主，这把感觉有机会一波，你要赶紧结束游戏了，以免夜长梦多， OK 夸克一个人清不了这台炮车的，我们就狂打珠宝就对了，稍微勾引一下再位移走，最后撤回珠宝结束游戏，以上是我们带来的奈克罗斯，目前呢台服胜率最低的打野，奈克罗斯这版本呢玩得很关键，除非你已经是熟悉的玩家，不然练脚的话呢通常都会觉得挺可怜的，对新手来说呢挺不友善，影片就到这了，感谢你收看，我是桑恩，喜欢记得按赞订阅分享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